，Hello，在上班的地方来吃晚餐了。没错，就是在执行168。我们开始背崩啦。好吃。你看，哇，喝冰凉。真冰凉！因为今天中午吃那泡面真的太少，所以觉得这个鸡腿你都吃一整个，补充一下蛋白质。毛豆也是蛋白质，他们不是淀粉，很想要开箱一间炒饭店，他是卖臭豆腐，可是他炒饭是我南部人认证可以的。有些他说开晚上半夜很尴尬，都不想要吃那么咸。然后我最近也有想要开箱一间那个鸡排店，他也是卖臭豆腐。两间的特色就一间炒饭很厉害，一间鸡排很厉害。疯狂杯崩，我们没人在家，我是做无聊人，最近用那个剪映啊，它的音乐啊都会被 YouTube 封锁，现在 YouTube 都懒得上传，很累，要改音乐，要改字幕，烦。真冰凉，鸡腿排真好吃。好了，我紧甲这饭杯杯，等下个要来做工课啊，拜拜。